明显变得好开了，这个方向盘一点都不震，这样就挺舒服的，方向盘非常安静。那好，你从哪儿过来的？山东，都具体啥问题啊，哥？这个轮有点异响，咱这样看，我试试。这个响声在什么情况下最容易响啊？冷车的时候特别明显，滋啦滋啦滋啦的。我之前看到过很多，但是就一直没有去尝试。我感觉从面相各方面，我感觉很舒服。然后有一次晚上我咨询你嘛，那我想说来吧，我也看着全国各地的人都过来。确实是哪儿都有，山东的、江苏的、山西的比较多，在河北嘛，广州的都经常有。我们现在一个广州的 A8，一个上海的 A8。因为啥？因为我对车啊，说句实在话，我其实有点偏喜欢这个东西。就刚才这声啊，两车的时候比较明显，慢速的时候非常明显。倒档这种顿片有点磨损，先别修变速箱，我先给你匹配。如果匹配完了以后能接受完，你别动它了就。收车王师傅，看看底盘先大概瞅一眼，摆臂都是换过的，但这个问题一直处理不好，我也不知道是发动机的问题还是什么的问题。两车试试，这声音挺脆是吧？也不脆，不太好形容那是。底下那俩弯臂是吧，都是换过的，都是副厂的，还不是一个品牌。明天量车让他们试完再说。这边不是换过，换了好几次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一直没有解决这个问题。我只要能听见那个声儿，咱就有个方案了。然后那我先放这，我就不管了。小旭，你叫一个车。早上起来试辆车啊，就辆车响，我们得在这个瞬间捕捉到，捕捉不到毛病查不着。后边有敲鼓的声，前面那个应该像完臂那个小，现在没看上。看，就这几分钟，再一跑就没声了。后边这个声还有。猜测啊，前面的摆臂够硬，左边两个都不一样，都是副厂的，一个比一个硬啊。车辆底盘异响困扰了车主很长时间，已经辗转了多个修理厂，最后找到了才哥。经过检查发现，是更换了2根副厂还是不同品牌的摆臂导致异响。你看这正常的摆臂胶套，它没有那么太硬，你一活动是吧？它有间隙，它有活动量。发动机抖动严重，检查发现是发动机基转已经漏油损坏，车主还反映底盘开着不舒服。检查发现减震已经完全失去了应有的作用。车主选择直接更换新减震，把所有的问题一次性全部解决，让这台车重新恢复它原有的舒适感。现在哈，这方向盘一点都不震，之前稍微开车的时候微微还有点共振的那种感觉。基转是一个，还有就是那个弯臂的胶套硬，它也会带来这个震感，明显变得好开了。现在感觉比较完整，这样就挺舒服的，方向盘非常安静。C7的这一款底盘是最舒服的，是 A6里边，让我感觉就是比较像个整体。对对，咱们多试试，确定好了再那啥。打个远过看看，弄不好不合适，真的能感受到轮胎那个橡胶纹子和地面接触这个感受。对，这就是正常的一个地盘了，有效果就行了，很有效果一样。上起来检查一下再，那公斤半的我摸一下。给我车吧，到我给你看着，慢点道上，别着急，感谢。有后头车的时候随时给我联系。行，拜拜。修好地方。